娃娘要求仿王一博，还贴心的给我找了很多参考图，小细节整得挺到位。虽然图片有点糊，但是我隐约从中看到了他的眉毛走向，根据照片来给他打个底，画出线条来。有没有有点感觉了？一起来看看小满画的怎么样呢？你走过玉门关，为起脸山上飘的雪，也走过长城边上小山。